闭关几天，发现一个问题需要解决，怎样让自己的模式学到的古进一步的向龙妖靠近。而且非常奇特的感觉，龙妖并非乌美日看不到，而恰恰是看到而被我忽视，或者说是排除了。虽然模式也经常可以抢到日内龙头，但是总是与大龙大妖失之交臂。闭关以来，在先后观察了通产、斯泰利、成都路桥，终于找到了自己内心排斥的原因，也许明白了要点。思路一变，老母鸡就变鸭了。发现从我前天打板买入三辉电器、康熙股份，前天很漂亮的若转强的二板，昨天也很漂亮的上了三板，可是最后都炸板了，而斯泰勒也是烂板，居然回风了。当时我记得那天我还看到了，心里还在偷笑，谁打三板谁傻瓜，最后呢谁是傻瓜。而我发现我当时的想法可能是大部分看到的散户的想法，无非是在给自己寻找自认高明的安慰。后来回风还会安慰自己，这么烂的板明天肯定和按按钮，之后天天跌眼镜，痛定思痛，终于明白龙蛇的分水岭恰恰就在这个分歧的板上体现的。真正想要抓到龙妖，就是要在这个分歧转移至的板上做出正确的选择。但是这天的分歧是非常惊心动魄揪心的，选对了会锁嫩模，选错了笑海干活，哈哈。上图大家体会看看，光看图体会不深，但是你仔细想想，当天你会在何时介入呢？开盘还是尾盘？说开盘的可以说是正常的打板族，说尾盘的那绝对是马后炮，呵呵。早盘没上的，看到中午估计就把这股剔除了吧。早盘上了的朋友得揪心大半天，直到尾盘才庆幸，可是第二天的大低开能挺住吗？这就是一套折磨人的组合拳，挺过了可以嫩模了，问题是你能挺过吗？这里面怎样总结，希望大家畅所欲言。今天我也找了类似的感觉，打杠路机看看效果如何，让偷的字遇见美好。经过我的努力，把知识跟财富传递到您的手中，干货满满，真诚有余，最极致营养认真的文章，我花 N 小时写，你花几分钟阅读。齐荣武一直秉着无私奉献的心，就只希望老铁们给齐荣武点点爱心，留个言并且转发，就是对齐荣武最大的支持。赠人玫瑰手有余香，感谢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